Hello，大家好，我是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很快的，这次又来到了 Podcast 第11集。在这之前，先介绍一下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的社群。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的官网是fellowsglobal.com fellowsglobal.com，也就是 Fellows 创新幸福工作学内容社群。那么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的粉专，是品牌创业者的商业解析站。来到这边就可以听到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的每周 Podcast， 看到每周的梗图图文，还有每周的补给包文章，还可以找到 Fellow 先生的联络方式，可以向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顾问咨询。那么现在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目前最后一位员工已经在2021年10月7号的时候带薪休假，然后在2021年10月25号的时候正式离职，所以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目前只有一个人在经营所有的社群，没有秘书，没有研发人员，没有行销人员，也没有业务。那如果有跟切身相关的问题想要咨询的话，一定要确认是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本人才行。那等于说，只有确认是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本人，才可以得到最优质的顾问咨询服务。那么，咨询的内容范畴是在商业模式创新、品牌创业、热情定位，还有体验行销的范畴之内。那如果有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开放每周一到周五的3点到6点，可以开放预约和咨询线上咨询，然后礼拜五的时候可以面对面的在 Fellow 先生的办公室可以预约，然后面对面的咨询。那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一定会在听到提问之后，先判断有没有能力可以帮助到咨询者。如果确定可以可以有能力可以解决的话，才会要求咨询者咨询付费。所以那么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也提供了自己的手机号码。如果有急迫性的问题的话，想要得到立即的预约或咨询的话，也可以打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的手机。那目前已经经过1个礼拜了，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目前都还没有得到任何的预约咨询的电话。那如果不知道大家都有没有打这通电话？那如果有的话，Fellow 先生目前是没有接到任何一支电话。那如果你们已经有打过电话的话，那一定要记得要确认是不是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了。那么现在就开始，那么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一定会用的方式会是从旁协助咨询者用能够一起集思广益，然后用创新的方式来帮助咨询者找到适合他们自己的解决方向还有办法。那么希望大家能够踊跃的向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顾问咨询提问。Fellow 先生也一定会尽全力的帮助大家。所以先来看看今天的主题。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曾经写过3篇文章，然后从讲的都是互补思维，
那已经进化到互补思维 3.0 了。第1.0的时候，菲洛先生也就是明俊谈到的是竞合关系。那么这个是在强调说，要在同性质的事业中可以找到自己的定位，然后区隔彼此，然后一起把饼做大。那其实就里面写的文章里面就已经有举过，台积电和联电他们曾经是对手，然后现在已经都找到自己的定位。然后台积电是比较偏向先进制程，联电是比较偏成熟的特殊制程。那现在等于就是各拥有一片天，而台湾的半导体也成为世界上很重要的一个一个唯一了。然后2.0的话，其实就是互补的思维。那以前台湾常常会有个现象，就是看到别人做得很好，然后他们就会想要学着做一样的东西。其实应该现在的想法应该是看到别人做得很好，就应该不是想要学起来跟他竞争，而是要想看看有没有什么他缺乏不足的地方，然后可以自己从事那方面的行业，然后补足他的不足，然后一起的好像成为一个生态圈，让整个产业做起来。在文章中也举了一个饮料店的连锁店的一个例子。那其实现在饮料店做得很棒，然后其实各种不同的饮料店都出来，但是其实都还蛮大同小异的。那其实这时候如果再去做饮料店的话，可能不见得是最好的。那可能就是可以先从其他方面，譬如说像是饮料店常用的环保纸杯，然后环保吸管，然后品牌顾问，或者是连锁店的物流，其实很多方面不一定要做饮料店的品牌跟原本的品牌竞争，而是想看看能不能够用比较互补的方式，能够一起把饮料店做大，甚至推展到国外，都是很好的方式。也譬如说，像手机，做手机的话，其实当然现在手机也手机的进入门槛本来就比较高。那其实手机卖得好的话，我也可以想想看，那不一定要做手机，也可以做手机壳、手机的周边，譬如说像耳机之类的。那这样其实就是一种互补的思维，然后等于说一起把整个产业的产值做到最大。那么到了3.0的时候，菲洛先生也提出一个概念，就是要拒绝零和，然后多方共赢。那这样讲起来好像很简单，但是其实现在在整个大环境底下，其实很多同类都会相争，然后有很多譬如像商战啊，然后有一些可能做得好的话，竞争者也会多起来，然后可能有些人找到了他的蓝海，但是每当一个蓝海出现的时候，就冒出一堆竞争者。但这样子的话，应该要怎么做才能做到拒绝零和多方共赢呢？那可能就是要有一个思维，就是不是只有自己好，其他的人就会不好，或者是要其他人不好，自己才会好，这样而是要做到可以思考的全面一点，然后让大家都可以很好的思维，这样才是拒绝零和多方共赢。那么要怎么做才可以做到这样的思维呢？其实可以
想得深远一点，那就是把愿景做大，把愿景放大，把整个产业的饼做大的一种思维。譬如说，我们刚才有讲了，就是我们在台湾在外销的方面已经做成半导体已经几乎成为唯一了。但是应该说是菲尔先生先发现的一个现象。那么菲尔先生常常在思考，我们在内销的方面有没有一个唯一能够吸引国外的观光，增加整体内销的方式呢？那最近看到了有有人举办让60-70岁的不老电竞选手来比赛。其实很有感而发，就是电竞已经慢慢的已经成为全民的产业了。因为像很多原生的应该说原生的网络世代，他们从小就已经把电竞游戏当成一个很日常的休闲。那么其实很多阿公阿嬷他们想要陪着孙子一起同乐的话，他们也会想要学着一起玩电竞。那这样子的话，会跟孙子女会比较有话可以聊，然后也可以享受天伦之乐的那种感觉。那现在台湾的电竞笔电大厂有华硕、Acer 还有微星，但其实菲尔先生也就是明俊看到的是，他们目前都在各行其事，其实也大部分是互相竞争偏多。那么这样有没有一个方式可以想想看，要怎么样让他们都可以拒绝零和，然后多方共赢呢？那也就是刚才菲尔先生，也就是明俊讲的，就是要想得更深远一点，然后把愿景做大。那么现在可以看到台湾的竞技比赛，体育竞技比赛，虽然柔道、举重、羽球、桌球等等都持续的一直在发扬光大，但因为疫情的关系，就算我们举办了国际性的比赛，但其实都很不容易得到现场的观众。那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可以思考一下，如果我们台湾如果可以举办4年一度的国际电竞的 World Cup 比赛，是不是可以吸引到国际的注目，并且增加内销呢？而且基本上电竞的观众本来就是在线上居多，所以再来就是台湾的抗疫有成。如果国际的电竞选手要来台湾的话，也可以确保他们的健康还有安全，然后也可以让他们可以体验台湾的生活文化，然后可以有点像种子一样，可以带动台湾在其他国家的口碑。然后台湾人都很爱玩游戏，然后也爱看电竞。那么其实有很多大厂，譬如说像华硕、Acer、微星、HTC，还有一些譬如说周边就耀月，然后还有应该是蛮多的。那台湾的硬体的电竞的硬体厂商都还蛮多的，那也没有办法一一列举。那再来就是还有 4Gamers 的这样的公司，可以有举办国际电竞活动的经验。然后台湾也有很多热爱电竞的主播还有主持人，都有很多都拥有了国际的水准。那其实虽然
我们的游戏开发并没有非常强，但是如果要举办电竞的话，其实是可以让观众来票选，那他们最想要看的游戏的竞技的比赛的有最想要看的游戏竞技有哪些？那其实如果像刚才菲尔先生，也就是明俊列举的这些公司和人才，他们与其在只求自己好，然后互相竞争的话，那倒不如可以一起合作的把这个电竞的 World Cup 一起打造成功，那变成台湾的唯一，然后吸引国际的注目和内销，其实这样就可以达到多方共赢。那如果可以打造成功的话，这个效益是非常非常的大的。那可能就是国际电竞 World Cup 可以得到的周边效益，真的是无可限量。有譬如说赞助，国际品牌的赞助，譬如说硬体或游戏或者是各方面，然后还有可以线上的抖内，在观看直播的时候可以抖内，然后有转播的收入，或者是直播的观看的门票，然后电竞选手来的食宿交通，然后应该说电竞选手团队他们来台比赛的话的可以得到的食宿交通的呃他们带来的食宿交通的收入，然后还有可以在可以得到国际知名度的曝光，来吸引未来的游客，然后台场软硬体的宣传，还有台湾电竞教育所培养的人都可以得到发挥的舞台，然后甚至可以吸引外资投入台湾电竞游戏产业的开发。那其实电竞也是 Z 世代最关注的一个运动。那其实我们比较上一个世代的啊、大部分都是喜欢看呃譬如说体育的活动，但是因为到 Z 世代开始已经比较偏原生的网络世代，他们对电竞是不但自己会玩，然后也喜欢关注电竞的比赛。那等于说下一代也是开始要中间也慢慢的开始要往 Z 世代转移的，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让呃让年轻一代的可以开始关注台湾，然后帮助内销的一个吸引观光的一个非常好的方式。那这样子的话，其实我们就可以想看看了。这样子的话，不但做到了吸引观光，然后增加内销，提高台场的知名度，然后提高台湾的知名度，满足了电竞观众的喜好，然后又可以提升电竞产业，这样子就刚好是多方共赢。而且现在非常热门的元宇宙，其实游戏也是元宇宙的一部分。那菲尔先生对元宇宙没有特别的研究，但是但可以想象的是，这是一个接触游戏，也就是一个比较可以跨入元宇宙领域的一个其中一个好的方式。那至于要怎么衔接呢？怎么让元宇宙可以怎么让这个电竞的World Cup 可以跟元宇宙衔接下去呢？那可能就要由我们下一代的人开始年轻一辈的去思考一下了。所以
这个是菲尔先生觉得，我们应该说可以让台湾能够更加的和谐，然后更加的有竞争力的方式。那么这个思维就是互补思维 3.0， 就是拒绝零和，团结合作，一起把饼做大，多方共赢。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就譬如刚才菲尔先生举的我们电竞大厂的例子，与其各行其事，然后不如各行其事互相竞争，不如联合起来一起把饼做大不但可以提高自己商品的外销收入，也可以让台湾的可以吸引观光可以得到国际的关注，然后吸引观光，让台湾的内需也会好起来。那这样子的话，其实是菲尔先生，也就是明俊，可以想到台湾未来可以走的一个应该说拥有这种思维的话，可以让台湾能够更加的升级的一种方式。那Podcast 就到这边就告一段落，然后那希望可以那再次的再介绍一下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的官网是 fellowsglobal.com fellowsglobal.com。 那么粉专是 Fellows 品牌创业者的商业解析站。如果有任何切身的问题，想要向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顾问咨询的话，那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开放周一到周五下午3点到6点的时候开放预约和咨询，然后范围是商业模式创新、品牌创业、热情定位，还有体验行销的范畴之内，都可以向菲尔先生，也就是明俊询问。那如果有急迫性，想要联络快一点联络即刻的联络到菲尔先生，也就是明俊的话，就可以打菲尔先生，也就是明俊的手机。那菲尔先生，也就是明俊，一定会尽最大的努力从旁协助，集思广益，然后帮助咨询者找到最适合自己的解决问题的方向和办法。所以今天的 podcast 就到此结束，那么谢谢大家。